好，来，拉杆要开始装了，三脚架要上了，先插上去。无啦，这是下骹对呢，安尼较对呢。等，啊，歹势，我看了唔对，歹势啊。嘿，对啊，你说一下。因为我这个翕的角度安尼无共。有了无够开。伊只拄仔恁头家哪有伫遐抱，毋知这会当伊个拄仔那个请去，这个叫留落来款。那个쿠션要铺管之后把它放进去。看那爱搁对这边搁较过哦。哎，安尼。哦，进去了，干进去了。然后拴下来，哦，拴下来了。这一只对。我看咧。哦 ，OK。绑好。我感觉佮甲你塞较处理，我感觉伊安尼，伊这弯弯有无？你塞出伊才较扭喙，无差多济哦。嘿，你著迄发动机啊，可能爱先塞者有无？我你做啥？嘿，你著爱先塞者。嘿，安尼。啊，这毋知抹一寡牛油无？无这。是哦。这边。我讲阿鲁米的，等下调角嘅。啊，今日要看卖哦，伊这入去生成，那做歹讲安尼哦。袂咧，伊有一个角度啦。伊拄仔整了毋对，佮掉。应该是袂咧，我看嘛者。拄仔有入去啦。伊这个尖尖的，这个尖尖爱担了后壁啊。这较麻。嘿。应该是。可能你这个吼，变了。我看。你帮我看哦。好，安尼。过来一个。好。就因迄你也拄安尼讲的内底反尔，拄迄个角度有关系啊。对啊，塞嘅，先按。后壁敢有落。无个差得济。迄敢收钱啊？还是爱收者？无咧，这么收呢？我讲，这样讲，伊这是大只啊。大只可能小可误差啦。大只更较大。看，我较暗，敢做点，敢猫会点动。算了。
内底炖到，我敢咧小可加高平，小可加高平，这边爱降去哦。因为这边加高平啊。哎呀，你变点个降内底，惊会叫走。哎，安尼会使，安尼会使。安尼，你两边搁调就会使。多高？多高吗？多高。有安尼有咧摇咧动。啊，对。进去了。干进去啦！哎呀，伊个像这种啦，贵较袂晓听讲这款的，这 H 型嘛有咧换的。我看这位拢去买台吧。这支拢厉害较济啦。哦，啊，伊像这种厉害，伊敢有啥物塑胶接头爱换，啥物回旋头的，伊是敢说的尔啊。诶，这有大粒迄种咱关节迄种的啊。无啦，这个推荐，我推荐。哦。好，那就不像你。有安尼其实春节较细起来。你迄个回旋头先说我紧。六角的挡住，这样转。靠边，还有手机叫讲到咱尾。合上头，交合成功。来，我开开了，我你看这画面，看这交合。哦，对。哦，要交合啊！交合了，交合啊！它交合之后，它不会对蹬，之后就可以用力抄了。哎，成功啊！哦，赚到，好佳哉！掌声鼓励鼓励。这有吹过啊？吹过啊？嘿。不像，对啊，迄就是加个搞。现在要把那个苦胸穿上去。好。现在这边卡住，转掉，让它掉下来。这个要把它拆掉，让它可以这样掉下去。有了，对了。我开着声啊。拉入去啊，有噗一声。噗一声就对啊。噗一声之后再锁上去。二我想你遮若有一支抑制器，我甲你拼起就好啦。你一支叫我帮你打起，伊就袂掉呀。黄金凯去。好，安尼，我怎么等下我帮你夹落。这样子就上去啦，有可以无？袂单调。敢会伤悬？啊，是我去放较低。哎呀，恁一个拍吧。啊，我这个就应该让绑啊，绑掉啊，因为它的黄金杆已经固定好了。哦，绑是有搞无？说了搞了。好，继续。哎，你是拍袂着啊？这边拍得到吧？你平动作这边拍得啊？按多心这边就不会对蹬了啦。上网啊！哦，好佳哉！哦，
因为那个如果对灯的话，那一根就下课啦。对啊，我来啊，伊这边嘛使动咧。我是哦，系啊，我有房贷。我会使啦吼，因为我想讲伊这也无做六角的啊，所以免惊啦，外行的加惊。啊，剩东啊线，搁东皮啊这嘛。系。好，安尼别来拍砖底啊！非常好用 ONG 增印剂 ，OMG，你要用一点力。这个布收一下，有金不？有没有金呢？影片下方点进去，管380块尔，下单唯一支持百龙血。